哎呀，指挥这个弄鬼了，这也厉害了。这好些天不好些天，快8月呀！娃子们那一直这边说泰山你考一考啊，你不考。哎，我也说是我这刚摸摸他还能弄鬼还个神呢。以前不是带上介绍有些省了，听这个一他就不抓些了嘛，这一回这可不行。这神仙主要是让你就些人也没见。要不有帮天叫闺女拉车到新州化验过好学吧？给咱们再休息过1-2天了，咱们看抓紧快。不行了，咱们到新州呀，看看一看。有了比走的康你们，你这人老也不听话，就是你的。以后俺们说到那你呢，有老也不提。最初俺也说这是我刚摸鼻嘛，心想说几天他就好了嘛，奇怪的这是这么长时间也没好了。不也咱们村这老鼻那就是我这，有鼻不看我们小鼻太下带鼻了。哦，你说的也对，就是有鼻就得看呢，不能这因小失大。咱们这农民上对于这个健康意识也比较淡薄，再一个呢，这个经济基础也比较薄弱，有些这小灾小病的，只好用自己的身体来抵抗。虽然说也入了我这医疗保险吧，但是这能保了，万不能保了，也非常麻烦。你住了院，人家才给你报销了。谁两只管伤风感冒，咱们还可到那医院住了嘞。你说的这都是农村的一种普遍现象。感冒了，有个头疼脑热了，但是给我真吃这些药就好了，这也用不出个走样治疗。哦，这些东西呢，人家都不会报销啊。哎，看这说肾，咱们就又说起肾来了，又说起那这医保来了，没谈过事，快不要告诉咱了。不光抓过娃地老鼻就得看你们，这病情一半天不好了，叫娃们抬车到新州检查过。行了，身体是咱们革命的本钱嘛，你做什么事情也得有个好身体了。尽管这次准感冒了，是俺感到这个人呀，身上了就不能有些啥不舒服处，身上没精神了，是感神也感觉到没来意义。所以呢，咱们大家都要注意身体，只要有个好身体，咱们呢才能活得更加快乐和潇洒。还不要说了，爷爷吃饭吗？